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2024年8月24日，星期六，欢迎来到财经内眼。可以说这两天呢，全球的局势主要是俄乌战争的战场形势是急转直下。随着乌克兰军队大反攻俄罗斯的本土，而且乌克兰的无人机大规模的对莫斯科进行轰炸，可以说整个俄乌战争的形势基本上发生了逆转。乌克兰现在处于攻的一方，而俄罗斯呢处于守的一方，现在情况非常被动。而战场的形势决定了国际关系以及国际政治的一个走势。这两天大家注意，中国、伊朗和印度等等国家纷纷的开始更加的选边站了可以说，有人怒夜赶科场，有人辞官归故里，相互碰到了都会骂对方一声。那么就在乌克兰的战场形势发生逆转之后印度这样一个一直坐山观虎斗的国家，现在开始也是坐不住了，已经彻底选边乌克兰了。大家看看这两天印度的总理访问了乌克兰，而对应的是中国的总理李强访问的是俄罗斯。所以印度看到乌克兰的形势发生了逆转，俄罗斯可以说是败局已定。所以印度这样一个全球具有举足轻重影响力的国家开始选边站在了乌克兰这边。因为印度这样选择也有它的道理，俄罗斯和印度是传统的一个盟友，而且双方不管是在能源还是在军工方面的合作是非常深入的。可以说俄乌战争一开打之时让印度做出一个决定也是非常困难。如果选择了俄罗斯，可以说就站在了欧美的对立面，印度是不愿意看到这样的被动的国际关系的所以印度一直在围观，一直在观望。就算是欧美对俄罗斯进行非常大力度的制裁的时候印度还在购买俄罗斯的石油等等一些能源的产品。尽管印度也受到了西方很大的压力，但是印度还是没有完全抛弃俄罗斯。但是就在这几天呢，印度可以说是做出了自己的选择。印度的总理莫迪是正式访问了乌克兰，这是一个非常具有标志性的意义。可以说在全球大国中间呢，迄今为止没有访问乌克兰的可能就是中国了，而印度刚刚已经访问了，这就意味着印度已经站在了乌克兰，站在了欧美的一边。所以这几天呢，中共的媒体都不敢报道印度总理访问乌克兰的事情，因为现在就剩下全球一个大国，就是中国还在坚决的挺俄。印度已经选择了站在乌克兰这边去了，印度已经是选边站了。可以说印度就是看到俄罗斯这艘大船快要沉没的时候，从船上跳了下来，跳到了乌克兰这边。这个选择是非常明智的，对未来几十年印度的国运应该是有举足轻重的影响。而中共呢，恰恰是一个非常愚蠢的一个选择在俄罗斯这艘大船快要沉没的时候，现在是彻底跳到了俄罗斯这艘船上去了。为什么这么说呢？看看最近中共的高官密集访问俄罗斯的情况就知道。可以说中共的国务院和中共中央基本上都快搬到俄罗斯去了，基本上就是在一艘船快要沉的时候，彻底选择了和船绑在一起，这是非常愚蠢的。同时也拉上了14亿中国人作为一个陪葬品。那么这个暂且后说，我们看看不仅是印度选择了乌克兰这边，而就在这两天呢，伊朗也对乌克兰的独立日发去了贺电，这也是非同寻常的。按理说现在世界上的几个邪恶轴心的国家，包括中国、俄罗斯、朝鲜、伊朗，就是这几个国家，对吧？但现在伊朗居然向乌克兰的独立日发去了贺电，不顾俄罗斯的感受，这也是非同寻常的。这个从侧面也可以说明俄乌战场的形势是发生了逆转，利于乌克兰的一方。乌克兰的形势是越来越光明，俄罗斯这艘大船是快沉了。那么说到伊朗，说到印度的选择，我们再来看看中共中共这几天呢，中共的高官是密集的访问俄罗斯，可以说就是王八吃秤砣铁了心要和俄罗斯绑在一起。习近平今年以来已经有2次和普京会面，这就不说了，就是现在前2个月已经和普京会面了2次。而就在刚刚呢，8月20日到22日，中国的总理李强访问了俄罗斯，而且和普京以及俄罗斯的总理都有会面，双方达成了一系列战略合作的协议。那么这一次呢，李强访问俄罗斯共签署了5份价值18万亿卢布的投资协议，大约是200多亿美元，主要是在俄罗斯投资基础设施，有铁路、公路、桥梁、港口、信息、文化、教育、能源、矿产，涵盖方方面面，可以说是一个全方位对俄罗斯的一个支持。那么有人分析了，这说明中国是看好俄罗斯未来的潜力。从侧面证明中国认为俄罗斯会赢得这场战争，并且会释放出巨大的红利。所以这到底是一个实质性的投资协议，还是说表面上做一个姿态来表示中共对俄罗斯的支持？可
给俄罗斯打气了，目前可以说虚实啊还不得而知。但是这次啊，李强访问俄罗斯可以说有另外一层意思，因为以前呢都是习近平在以力推进和俄罗斯的合作和联盟关系，但是中共的其他的一些政治局的常委啊，好像还没有深度参与到和俄罗斯的合作中来。但是今年这一次就不一样，把李强给拉进来了，让李强访问俄罗斯。那习近平是不是有这样的打算呢？就是说未来如果俄罗斯真的战败，中国受到了严厉的国际制裁和封锁的话，那么习近平可以推卸责任。所有常委里面，不仅是他在和俄罗斯合作结盟，其他的常委都支持。比如说呢，李强去了，前段时间呢，丁薛祥也去了，然后何立峰也去了，还有包括政治局的委员呢，盛一勤也去了。所以基本上把中共的一些领导班子啊，里面的一些重要的成员都拉到了俄罗斯去了。这可能也是习近平呢为未来自己推卸俄罗斯战败责任来做了一个铺垫的。而这一次呢，正值李强访问莫斯科的时候啊，乌克兰的无人机对莫斯科进行了大规模的空袭。那么这个可能有双重意味，一方面是警告普京，另一方面呢，同时也是警告中共不要和俄罗斯啊结盟太深，可以说也是相当于示威的意思。那么除此之外呢，那么我们看看这段时间中共和俄罗斯的高层互动有多密集啊。那么在8月19日呢，中共的国务委员盛一勤在莫斯科与俄罗斯的副总理啊共同主持召开了中俄人文合作委员会的会议。而在20日呢，中共的副总理何立峰在莫斯科同俄罗斯的副总理啊也是共同主持了中俄总理定期会晤的委员会的会议。而在之前，中共的政治局的常委啊丁薛祥也是访问了俄罗斯。而更引人关注的是啊，在22日，中共的军队的陆军的司令员李乔明在莫斯科与俄罗斯的国防副部长福明会面，双方讨论了当前两国共同关心的军事合作的议题。所以这一次啊，除了政府和中共的党内的高层和俄罗斯的高层互动之外，还加上了中共的军队，就是陆军的司令员。这个事情可以说是非同小可的啊，因为在俄乌战争开打的这3年来啊，中共没有这么高级别的军队的领导人去访问俄罗斯，但是这一次已经有了。那么这个可能是受到俄乌战场局势的影响，现在乌克兰的反攻势头非常之猛，已经打到了俄罗斯的本土。而且对莫斯科的空袭啊，打击力度也是非常之大。现在俄军呢是非常之被动，战场上是节节败退。在这种时候，中共的军方的高层呢，特别是陆军的司令员访问俄罗斯，它的意义啊可以说是非同小可。以前呢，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时候啊，全球那么多国家抗议，可是乌克兰呢现在是打回去了，世界上却很少有国家公开出来说乌克兰侵略俄罗斯。俄罗斯现在是非常之孤立在国际上啊，所以中共政权呢，他以所谓的访问，以外交的方式，可能是为俄罗斯来打气。中共当然是不甘心看到俄罗斯灭亡，他希望俄罗斯啊不要输，未来和俄罗斯共同啊减轻美国的压力。但是现在可以说俄罗斯的溃败啊，基本上成了一种趋势了。但是就是在这个时候啊，中共从政治到军事上都开始大力支持俄罗斯了。特别是现在军方的高层都访问俄罗斯，那么现在全球很多国家都会关注中共是否会像当年的抗美援朝派兵支持朝鲜一样，现在开始派兵支持俄罗斯了。现在网上讨论啊非常热烈，而且有很多的信息啊也指向中共开始派雇佣兵或者说派正规的部队啊开始支援俄罗斯了。那么这里有几个疑点啊，有一个视频在网上传得非常之广，就是一队中国的士兵已经到达了俄罗斯。那么这个视频呢，被网上解读为中共开始派军队来支援俄罗斯了。但是这个视频呢，其实也有个疑点，它好像是这队士兵呢在俄罗斯的红场，那么是不是当年呢俄罗斯搞大阅兵的时候，中共呢派的一支表演的部队过去啊？可能是那个时候的视频。你好，好的。Сегодня отношения между нашими странами находятся на беспрецедентно высоком уровне. Еще раз благодарю вас за ваш визит. Надеюсь, что он будет очень позитивным.
但是不管怎么说，现在国际上关于中共派兵支持俄罗斯的疑虑啊，现在仍然没有解除。而大家如果记得的话，是前段时间呢，朝鲜曾经是答应过普京啊，会派3个旅的兵力来支持俄罗斯。那么有人就怀疑，会不会中共的士兵呢，乔装成俄罗斯的士兵，穿上朝鲜的军服，然后去支持俄罗斯了？就是朝鲜派的兵，这种可能性有没有呢？当然也有，所以现在这只是一种猜测，还没有证实啊。那么还有一个事情呢，可以说现在是非常明确，就是中共的轰炸机啊，已经开始在俄罗斯境内啊降落。那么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军事信号，可能呢中共啊会加大对俄罗斯的物资的供应，同时啊也会加大对俄罗斯兵力的支援，甚至直接派武器啊参与到俄乌战争中去。那么这种可能性当然也是有的。所以有网友也认为啊，中共一定会出兵帮助俄罗斯的。特别是乌克兰反攻俄罗斯的本土之后，如果一旦俄罗斯有这种需要挺不住的话，中共啊可能会派兵。有个网友就说了，中共的弹药、无人机、后勤、医疗都会源源不断的供应俄罗斯，先秦就有出兵，只不过是雇佣兵的形式，接下来呢可能会穿上朝鲜士兵的服装，冒充朝鲜人，甚至是直接装都不装，直接派军队去。如果真的是这样，中俄并肩作战的话，那么意味着中俄联手和西方彻底开始摊牌，第3次世界大战可能就真的来了啊！如果中国真的与俄罗斯并肩部署军队，全球的紧张局势可能会迅速的升级，导致超级大国之间出现尖锐的分歧，直接军事冲突的可能性呢将会增加，从而改变国际安全的构架，迫使其他所有的国家在这场对抗中选边站，那么就是真的第3次世界大战爆发了。但是我个人认为目前这种可能性好像还真的不大，因为中共虽然曾经表示说中俄合作没上限，但是很可能是中共在怂恿俄罗斯对乌克兰开战，分散美国的注意力，好减轻中共在南海、台湾上的压力，或者说为中共攻打台湾做准备，两线来牵制美国的力量，这可能是中共的一个盘算。但可以说，俄乌战争打到现在中共也没有兑现曾经对普京承诺的中俄合作无上限这样一个承诺，至少没有给俄罗斯中国的武器支援，至少没有把中共的战机和武器派到俄罗斯战场上去，至少中共的军队还没有出现在俄乌战场上。虽然其他的形式有支持，比如说雇佣军其他的武器弹药都是有支持，但是这样的大杀器的武器和一些中共的军队还没有派到俄乌战场上去，这说明中俄合作还是有上限的。中共对俄罗斯的支持其实还是有限的。俄罗斯它有庞大的石油、天然气、燃材料、粮食，必须把它卖出去，才能在财政上维持军事的实力。那么它如果在经济上垮了，它就会波及到军事。可是俄罗斯的经济面临着西方严厉的制裁，没有一个国家能把这些大宗商品出口量全部都吃下来，包括中共其实也做不到。所以目前中共对俄罗斯的支持其实还是有上限的，它还是优先在考虑自己的利益。包括中国的银行也没有说无上限来支持对中俄的贸易结算，很多银行还是害怕美国的制裁的。从这点就可以看出来中共还是不敢明目张胆的跳上俄罗斯这艘正在沉没的大船。所以目前不管是中共的高层互访，还是中共的陆军司令员访问俄罗斯，其实我认为只是一个虚张声势就在于给乌克兰压力，给欧美制造一些压力，未来可能会增加中共和美国谈判的筹码，我觉得可能就是做一种姿态。同时也向俄罗斯表示，我对你的支持已经是尽了全力了，对不对？但是我想中共还不至于蠢到这样一个地步，看到俄乌战场的形势发生了逆转，在这个时候还公然派自己的军队去帮俄罗斯打仗当炮灰，我觉得习近平可能也没蠢到这种地步。如果真的这样蠢的话，那很可能这就是整个中国人民再一次翻身的机会。因为一旦中俄并肩作战的话，可能就第3次世界大战爆发，中国正式成为轴心国。关键这一次轴心国的力量和同盟国的力量对比悬殊就太大了。当年的日本、德国、意大利加起来和欧美可以抗衡，这一次中国、俄罗斯的国力加起来远远不如同盟国。那么这一次如果是战败的话，中共可能会彻底的解体，中国人民真正翻身的机会可能就到来了。所以目前尽管中俄高层互访非常频繁，中共的高官都大规模的访问俄罗斯，包括司令员，但其释放的信号目前还不足以说明真正的问题，我们还要边走边看